确定了夫妻关系，便到了交配期。帝企鹅完美的身材在水中灵活自如，但在交配这件事上似乎显得力不从心。即使面对众多的雌性，仍有一部分企鹅找不到理想的伴侣，求爱的讯息让雄性逐渐丧失理智。牵手的雄性企鹅为此大打出手，一旁的雌性也会极力驱赶。这种忠贞不渝的感情一旦建立，任何的第三方都无法将其拆散。结果可想而知，那些择偶失败的帝企鹅会原路返回大海觅食，因为陆地没有食物，它们要储存足够的脂肪，以便度过漫长的冬季。在产卵之前，帝企鹅夫妇会形影不离地等待数周。在这枯燥乏味的等待期，雄性企鹅已经开始了练习。帝企鹅没有